无尽的深渊中隐藏龙形图案，你敢信吗？在粉丝朋友邀请下，我们来到了贵州紫云的一处偏远山村。因为坑口漆黑一片，当地人称为黑坑。就在我们连续下降进入后，岩壁上的远古生物化石、洞中的各种奇怪纹路，竟然将我们引向了一处地下宫殿之中。在当地小妹妹的带领下，我们来到了洞口了。可以看出，这是一个黑暗深渊。我已经来到了这个竖井的底部，在下面呢，很多的乱石。哇，这个钟乳石漂亮。这个洞里面并没有垃圾，在下方呢有一个洞口，看这个是不是像一个神兽一样，镇守在这个洞口这里？这是一个斜着往下的，可能是一个竖井。现在先锋还在前面开线。好，下面是大竖井吗？一路下来都是这样的钟乳石铺。看我在这里发现了一个什么？看到了吗？这像是一个宝石一样，卡在了这个钟乳石里面，黄色的拿不出来。这个和钟乳石已经融为一体了。这边还有，把这个钟乳石刮开，就是这种黄色的东西，好漂亮，看到了吗？哇，发现宝了！这个钟乳石是搬不开的，唉，拿不出来，算了，我们继续往下降。我们从前面那个竖井下来，这里就变成了一个平洞道了。然后看对面，哇，对面的钟乳石全是这样的石笋，大概有1-2米高。我们过去看一下，看上面的天花板。哇，好像有黑色的字。现在我踩的这个地方下面都是空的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很有可能下面就是一个深渊。哇，这个钟乳石像金箍棒一样矗立在这里，有4根，然后这个岩壁上全是这样的石崖，全是石崖。这些石头啊，都发芽了，开出了一朵一朵的石花。全是这样的一些锥形，像小蘑菇一样的，整个岩壁都是这种，还有石灵芝，是不是特别像一朵灵芝一样？两边岩壁上面都是这种形状的石头。哇，好壮观！哇，梯田像一条一条的巨龙横在这里，漂亮吧？全是这样的梯田。这里应该在以前是有水的，但是干掉了。看，是不是像一条一条的巨龙横在这里？哇，好漂亮啊！这些岩层上面呢，全是这种化石。看，这应该是螺的化石，但这些化石都不完整。上面有珊瑚虫的化石还。看，这可以看出来一个螺的形状，但是不完整，全是这样的海螺的化石。这是一个海螺，证明这里在以前呢都是在海里面的，到处是这样的化石。这又是一个螺的化石。这边整个岩壁上面全是化石，全是，大家注意看，这全是化石。沿着外面那些巨龙过来，在这里呢，就是这样的钟乳石，发育非常良好啊。看这个是不是像草船借箭里面的箭一样？我的天哪，特别漂亮，而且都是透的。
这钟乳石非常透，看，全是这样透明的，不要破坏它。里面没有动到了吗？可以看出前面是封闭了的，然后这边是我们进来的地方。现在我们继续去下没有下完的那个竖井。竖井下面呢，可能会更加的神奇。我们继续往竖井那里前进。从这个通道过来，然后在这边还是一个竖井。先锋已经在这里做好了系统，我们准备继续往下。这里下来垂直悬空80米，然后这个底下呢是一滩泥沙，全是这样的泥沙。洪水淹起来的时候，整个空间都是被淹了的，因为这上面很多的泥。这边已经没有动到了，全是这样的泥土。这上面还有一些枯枝的痕迹。这边呢，这边是一个消水的地方，人下不去。哇，这个穹顶漂亮，上面全是这样的大榴莲。我们要返回了，因为没有动到了。没想到这个竖井底部是这个样子。这下面呢，就是一个像宫殿一样的。但是山洪爆发的时候，整个宫殿呢都是被水淹起来的，特别漂亮，钟乳石。现在我们往上爬，出这个山洞。这个竖井呢，我们就探完了，并不是很深了。在下面发现了像龙一样的钟乳石，特别漂亮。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